好，来，咱继续来读1654年3月20拜五，好天上午，即个城堡的法庭开庭审理几件刑事甲民事案件。今仔日新港的政务员 Jules Van Bergeren 吼，来即个城堡长官阁下报告讲，伊已经邀请伊辖区内的原住民长老来出席电话会议，因也已经答应要出席。要暗嘛迄只高主船佛罗摩萨号搁再一次出港，要向往澎湖。长官阁下和佛罗摩萨议会伫个即个是西卷吼，西卷，这是华语读对西卷，我看嘛就是台语免哪读啊。第一字敢若是读做虾吼，虾着嘿，虾吼，虾啊，西卷虾馆吼。伫虾馆住伫厝地的新仔人郡主 Senior 的请求之下，就是甲厝里的人带来住伫个台湾遮啦吼，新仔人郡主叫做 Senior。伊的请求之下呢，允准来发予伊一张通行证，互伊顶一季留点的江南的迄只伊的篷船吼，伊的驳船吼。会当来载各种有路用的商品，自由来对遐航来遮吼。毋过规定讲，该驳船不得航往任何其他国家或者是地区，必须要直接航来台湾遮。为了即个目的，现在伊必须要踮咧遮交出300二，或者是提出保证即笔钱的保证人。好来，3月21拜六，游玩是非常好的天气，一句尔。3月22较长一下哈，较长一撮啦，来看觅。3月22礼拜日，游玩是好天气，敬拜上帝日子。下晡做礼拜煞，将旗官 Eldorp 和 Paulus Van Dalen 下底有注口有伊的资料，等下来看。以及几啊士官和同齐武装起来，由长官阁下该同几个议员阁下按照惯例来向大众绍介。阮收到商务员 Thomas Van Peren 对淡水经由陆路所送来几张批，数期是2月28、3月初7甲3月17吼。今仔日3月22吼，前几工尔。主要内容如下：淡水地区以及附近的疾病甲即个死亡，自从伊顶一次来批，就是去年12月29日来批以后，极力来增加。伫个沙巴里是毋是就是即卖北里啊？伫个沙巴里地区吼。真活淡水吼，都已经有60个人真可怜来死去。毋过，有万能的上帝保庇，伫个即个病痛当中的荷兰人驻军，拢真神奇、真奇妙来保守无代志。家人也遭受到同款的疾病的攻击，伫遐的荷兰人也真奇妙来平安无事。但是金宝里社自从今年正月初2到27号，都已经死去37个人吼。这应该是荷兰人有迄个免疫的能力，所以
袂死，但是迄台湾原住民无即个免疫力吼，都死起来吼，死到足严重。好，咱来看即个保鲁斯·范·戴伦吼，伊的注脚伊叫蒋奇官、阿多普甲即个保鲁斯·范·戴伦，以及规个士官同齐徛武装徛咧嘛。好，即个讲保鲁斯·范·戴伦是1651年以下属 The Orange 号去台湾，伫遐被派去监督工人。1653年升任做蒋奇官，以此军阶伫1656年甲57年担任日兰野城堡顶站城堡的驻军的指挥官。好，咱继续来看吼。除了讲到传染病的代志以外，继续看吼。先仔头家何斌和公司捌达成协议，要去试着要去互即个较早伫个龟人海湾遐吼填海的一只西班牙船艇的物件吼，要去互即个物件。并且伫咧做军对遮派几个新仔人，一个唱水夫去鸡人，要根据该协议要去互，但是呢，迄寡新仔人唱水夫去到鸡人以后，并无去互，因特讲因的长官无够长，就是德国啦，长官无够长，因此呢，就甲因的长官做了搁较长，以便来当定薪去进行即个定当的工作。伫咧迄个期间，因去探测整个海湾的水深。鸡人港虽然因敢若需要唱到水深5或者是6，即个单位叫做 rode。我看 rode 是啥 ？rode 讲按照当时呢 ，Netherlands rode 等于10 meter， 一个 Amsterdam rode 等于3.68 meter。伫字所指应该是 Amsterdam 的单位所以是3.68 meter 一 rode。以前嘛讲，因只需要唱到5或者是6 rode 我知影，算6 rode 好啦，3.68差22米22 meter 嘛差22米安尼啦这好深的呢，22米7层楼呢，哇，唱遮深落呢。迄当中敢有即个？OK， 迄当中无迄个水戏通直接安尼进开就藏落安尼而且我感觉敢有可能，即种情形，荷兰人和金宝里人拢无感觉奇怪，也认为讲因是心存恶意就是心存恶意改变了，无爱落去唱可能即寡人因若像是善良人、善车人可能即寡善车人认为讲官员Cosima。Cosima 对后面有括号写讲 Cosina 可能是 Coccinia 的笔误就是国姓爷国姓爷啦Coccinia 我读说Coccinia读最好诶其实是国姓爷讲即寡善良人、即寡善良人认为讲，即个国姓爷来即个地方做王，因就会当凊彩彩、简单就会当好嘢啦就像以早迄寡有安尼好嘢过诶新仔人安尼因此就禁止因安尼来探测水深，以免因有恶意诶念头。哎哟，这可能是国姓爷派来即个间谍
先来探即个水深，探迄个鸡人的水深，鸡人港的水深吼。含即张被同齐寄来，水甲鸡人一般性的需求清单，什么意思啊？寄来水甲鸡人一般哦，应该是讲含即张被所寄来的需求清单内都有需要水吗？迄当中需要水吗？甲一般性的需求吼，恳切来请求，尽量甲因送去互因，因为因已经非常的欠缺。也甲阮讲，因迄边的议会关系着要采用一个名叫做“陈家”的新仔人头家吼，或者是陈家啦吼。要采用即个陈家的新仔人头家做翻译员的国语吼。伊真熟悉西班牙和当地的语言，对公司非常的热心。以前嘛捌担任过即个职位吼，但是被商务员小得个甲免职吼，因此呢变甲真善洽，恳请对即个决议来甲伊批准，并且允准互伊一点薪水来做报酬。关系着对几个人几站即个轻微案件的处罚，对附件的记录甲判决书会当明白。当因写好即张被了后，又阁接到鸡人所传来的消息，讲迄寡唱水夫因为无希望获得物件，已经放杀迄个空去，打算要尽量较早转去台湾。因为着3点吼，后壁注脚讲啊，第5个讲原党无清楚，应该是指因唱水要互物件的即个工作吼，因为着即个工作已经开会了420个。同时也接到报，讲鸡人城堡真欠缺粮食吼，因此呢，因就尽量拨出一部分去供应互因。现在淡水甲鸡人拢真欠缺吼，特别是欠缺粮食甲现法。加某人讲后壁挂后写讲，可能是南坎的即个误笔啦吼。讲南坎社的北地的人吼，应该是指当地原住民请求啦吼，请求讲今年会当允准因开放因来交易。因为因有搁较侪诶鹿仔肉等等物件，会当用来交易因诶使用品。南坎诶北商违规被抓到，因此就要甲因纠正，并且处罚价值52亿诶鹿仔肉。吼，若是阮来同意啦吼，因要安尼做吼。Victoria 碉堡将会伫咧好天诶时阵来修理。讲到要定起淡水迄个碉堡的厝顶，因为该碉堡已经非常的损害甲非常厉害，请示命令应该爱如何处理。以上是第1张被主要内容。第二张被内容简短讲，对淡水送去鸡人的粮食已经送到遐，互遐个人小可得到纾困吼。即个纾困伊阁写毋对，伊会拍哩拍做纾困吼。但是纾困是要哪读？我查者吼。纾困。还是书，早古一字书，就是读做书吼，书就是万吼，延弯吼，延缓读做延弯，灾祸，逃开吼，书就逃，所以纾困就是逃开迄个意思啦吼。天开甲书相像，就是舒服伊伫书里相像吼，天开。
好，第二张批内容简短讲，对淡水送去归人的粮食已经送到遐，互遐的人小可仔得到纾困。当你听候着对此地送去搁较侪的补给等等。第三张批次期是本个月17号，是送5个新仔人对遐签刷来遮所写来，也甲以前的批信交互因早来互阮，并且讲伫南坎社内以及附近的原住民的状况良好，死亡的情形已经开始减少了。我罗上帝，这是上述几张批的简要内容。收到派驻伫闽港地区的士官写互阮的一张简短的书面报告，答互阮对此地寄去互伊的一份关系着调查迄边会当供应公司对即种招好，甲对即种招好的名，甲偌侪招好的即个命令，此外无重要的内容。3月23拜一，早起大忙要挖中昼的时阵，忙到消息，变成晴朗有日头的好天。约了伫个上午11点钟，长官阁下对水路前往 Provincia 视察迄边的建造工程，因暗转来到此地。3月24拜二好天无啊。3月25拜三上午透南风，天光以前无偌久，阮又阁感觉有地动。要暗仔有凉风对北方吹来，夜间大部分时间无风，因为规仔新仔生理人的请求，长官阁下和佛罗摩萨议会允准大马的出口，要缴纳出口税，互公司就是每一道要缴纳2个 stocks， 应该是 steward 吼，就是2个5分钱的分角啊。2个5分钱就10仙。好。3月26拜四早起乌阴，天光了后就好天，并且开始吹凉快北风。记天气尔无啊吼。3月27拜五天气如同昨昏，但是风较细。约到伫10点钟，迄只高日船佛罗摩萨号对偏湖载着庄仔，顺利入港。下晡小可有微风对西方吹过来。今仔日有一只篷船对遮出航前往时呐，坐62个人，载有6850斤鹿仔肉、3285斤咸鱼、1300斤佛罗摩萨丁、1600斤的糖水。3月28拜六好天，微风对西方来吹来。3月29礼拜天气袂歹，下晡有风敬拜上帝日子，暗时啊透大风落大雨，毋过依次无偌久。下晡讲道以后，有一队士兵由中尉 Gitner 来率领，对此地坐3班船出发前往 Provincia， 以便明仔载举行地方会议的时阵会当来做酒会啊吼。地方会议来后，哎呦，我看会阁落长袂？3月30，哇，又阁落长啊！好来，即马看地方会议我就惊。毋过看起来即马，敢若毋若敢若人事命令尔吼，咱来看觅。3月30吼，拜一召开北区地方会议。早起乌阴又阁寒冷的天气，约落伫7点钟，长官阁下该动议员 Frederick Goet 吼，Goet 就是奎伊吼 ，Adrian Vanderberg 和 Rainier Damans， 以及伊阁下的秘书 Jacobus Valentin，
抑佫有几个下设商务员，一寡议员啊、商务员坐着小艇前往 Provincia。长官阁下命令 Peter van Alphen 阁下和 Sifley 队长伫咧伊阁下无伫诶期间，必须要留踮咧遮关照即个城堡。长官阁下到 Provincia 了后，受到地方官 Albertus Hugelen 和队长 Thomas Peddle 以及北区诶政务员诶欢迎接待。有一队公司诶士兵武装整齐徛踮遐。拄则咱有读两个人一个是伊阁下诶秘书 Jacobus Valentine， 应该是 Valentine， 伊是 Valentine。我看即个下底注脚讲，即个 Jacobus Valentine 是阿姆斯特丹诶人。1648年，以下设商务员做对符号出国。1653年升任商务员。1654年担任佛罗摩萨议会秘书。1656年正做议员。1661年正做地方官和长官的代理人。伫赤坎的 Provincia 城堡投降了后，就是1661年5月，伊去互即个伊落入去国姓爷的手里，就是去互国姓爷掠去因为伊伫咧 Provincia 城堡即只投降的虽然伊的性命被保全，伊和伊的家属以及另外几个荷兰人却被流放去希腊。听讲1663年，伊伫咧金门也活地。佫有即种的，我今仔日才知影。我想讲，毋是伫台湾互台死的，就是到尾啊，拢送转去应该是转去印尼结果是有人是被流放去希腊就直接载去希腊去放生。好，第二个人叫 Albertus Hugelen。1639年，伊助力前往亚洲，并且前往加野，是啥物所在？1641年升任下设商务员。1644年正做商务员。1647年升到上设商务员，并且正做尼公部的主管。这应该啥物所在啦？地名1653年被任命做佛罗摩萨第一任地方官。1654年11月核准来归国。好，转来遮。所以拄则是讲即个福格伦是地方官啦所以地方官甲队长Thomas Peddle 领起即个对公司内的一寡议员长官阁下来到迄间迄个庄卡的别庄遐，为了要表示欢迎伊。欢迎即个长官啦由步请手鸣磬三响，每鸣磬一响，就对 Provincia 的新城堡用大炮鸣炮一响回应即只砰迄边就嘣，砰就嘣安尼三响。煞只对岸的咱遐城堡也鸣炮5响歹势我绕到去后壁，佫蹦蹦蹦蹦5响。随后由 Utrecht 碉堡用大炮鸣炮3响做结束所以一开始仪式就是安尼鸣磬3响，鸣磬一响，鸣炮1响另外咱遐写鸣炮5响当时卡征宣布地方会议开始，所以官员、居民甲前来的长老都拢伫咧迄个大厅里，一个煞只一个由长官阁下和议员来拍扑啊欢迎。伊是写击掌欢迎这应该是拍扑啊欢迎，我咧摇啦然后行入去庭院内底，医师伊迄个处事
医师伫迄寡岛仔内入座，长官阁下也由上述议员，就是古叶福格伦、Vandenberg 和达曼斯阁下被判进入迄个通常的即个夜见室。夜见室夜，我来查一下看安怎读。读做 at 读做 at 该讲就是 at 千件就是 at 所以一件就是千件嘛好来，所以长官由迄寡议员被判进入迄个一件室一件室啦好来读一件室一件坐落来，伫一件室内坐落来，伊阁下的秘书也入去坐伫个街道的一边。等下我来查一下，一件伫大理大书店有出现有用到无？来，大理大书店有用到即个字第一个发音读做伊讲是线啊字线啊，是毋捌看过即个线线压的你若拄着，你就知影即个线先是好，第二个是件就是一件啦，我都要讲一件伊是件所以应该是读字音啦件件镇压皇帝另外是一祖是业主拜祖先叫做一祖。拄则讲件嘛，当读做一件伊讲是文言词正见地位悬的人物叫做一件件或者是一姓一姓的一件是看地位较悬的人，一姓就是看圣人啦正见圣人叫做一姓好。所以呢，议员被长官阁下进入迄个一件室或者是一件室内底坐落来。伊阁下秘书也入去坐伫街道的一边大家坐定了后，上述的长老就用新港语、胡无人语甲查美甲语毋知啥物语查美甲语宣讲下列的各项。好，下咧就是公布的事项五条，咱来看。首先，对因应允的条款来遮出席电会议表示衷心的欢迎，并且因为因的出席以及这一年来的善尽接受表示谢意。第二，现在阮举行这个第11摆的这个电会议，11摆为着是要来因提出或者是修改确定几点，要促进全岛的富裕繁荣甲大众的安宁和平的事项。第三，现在阮要按照阮优良的即个方式要过来更换几个长老啦更换几个长老，选派新人来接替因的位，会当。希望讲会当，互所有在地的人，拢会当，进出权威宝座会当做到即个权威的宝座啦毋过因当中大部分的人因为善尽职守，互阮满意，将会搁再互因继续留任一年。如果因为任何人拢不得摕有权汤超过一年。所以，权汤被收回的人也拢毋通生气，因为即种更换是阮政府的规定。就若亲像因伫咧台湾的政府内底，嘛定定会看到的情形安尼。第四，因必须要明白，阮互因继续完全免纳供付互公司，虽然诚做信俗的象征。信俗的象征是应该缴纳迄种供付的税金啦而且诚做补偿
公司为了因的福祉，每一年所开销的每一年这么大的开销吼，嘛是应该爱纳一寡税啦吼。因此呢，对遮会当知影讲，阮想要爱因得到的是因的顺福。阮们想要对因遐所得到的是因的顺福，较赢过因的物质，就是较赢过因的税金啦吼。而且公司对因的意向，完全只是为着要互因愈来愈幸福，目的是要互因伫咧顺服阮的政府之下，得到比较早搁较好的生活。对即种善意的关怀甲重大的友爱，因若袂使轻视，而且必须要时时来感念称谢才对。第五，因每一个人拢必须要伫咧即个开会当中遵守秩序，坐伫咧座位顶安静来聆听要命令因或者是要甲因讲的话。希望会当充分明白所讲的话，并且会当适时适地来遵行出来。讲了即寡话了后，就以下列的方式继续开会。咱来看下列方式是安怎方式。伫新港又佫称做下面就是迄个人事命令啊吼。伫新港又佫称做 Tagalore 吼。长老是塔巴雷瓦加、塔巴基、塔加里和塔加人。除了塔巴雷提瓦加，因为破病和旧年相像，由伊的仆人送伊的罐汤来以外，其他3个人拢亲自来出席。这3个人拢互因继续留任1年，劝免因爱困伊接手，就是爱骨力做啦吼。今年选派达哈里斯拉梅格取代塔巴拉的位置，就是迄个破病的吼，也好使即一代吼步调一致，共同维持秩序，并且坚强像新港人。1654年，伫佛罗摩萨 Provincia 地区。是啥意思？中插一句，好，不管来。伫麦加流园，长老阿维索和拉波2人拢来出席，因为政务员 Jules Van Bergen 正是因即个诚骨力伫因的工作所以这2人拢互因继续来留任。我的表也毋知去开对，好，10点过3分。所以呢，这2人拢互伊来留任和麦加流园，但是呢，塔加里去年表现无好，所以就选派但是内底无塔加里啊。拄则讲即个麦加流园长老是2个人来出席，就是阿瑞索甲拉波好，可能是原来有第3个长老啦叫做塔加里去年表现无好，所以就选派拉维昂取代塔加里的位，并且交互伊一支公司的罐汤。伫大目港，长老叫做塔班加亲自来出席。塔巴伊塔马加维尔过身咯，塔班加继续留任1年。选派卡杜接替塔巴伊塔马加维尔，就是过身迄个的位。伫咧离开的时阵，劝免因2人爱困伊接手。伫大武人、塔无人地无人，伊写地无人。大武人长老瓦肯和多林拢来出席。多林日代替土行已经过身来出席，代替即个已经过身的土行来出席。另外一个人叫做 Rock Tamade 也来出席。去年已经选派伊做长老，即寡人拢任命做长老，并且劝免因爱阻止骚扰
新仔人的代志来发生。烧是烧嘛，烧掉。我是读空主贝啦，因为我毋知。一时啊，拢想袂出翻译变哪翻做台语吼。伫小人又个称作 Toninrich， 长老是阿罗万维多、伊当和 Javalis， 这4个人拢有来出席。有人控告维多无适合担任长老，并且举出伊其他恶行。虽然如此，因全部拢要是互因继续留任。不过，责任即个维多必须要改正伊的错误，就是讲伊伫会议中嘛坦白承认会妨害教会工作的举动。若无明年将会互伊真歹看来免职。伫末道又个称作托加达，是翁索和伊当两人拢来出席。塔瓦利斯和瓦罗曼拢过身咯，由 Valkin 和 Varelli 来代替出席。这两人伫上述迄两人过身了后偌久，伫顶一次的电会议以后，就已经宣派接替因的位。伊当如现在所宣示的，因为伊和伊的某的纠纷，所以今年袂当阁摕权汤咯。该讲不可为此生气，并且选派叫做 Tijal 来取代伊的位。所以 Valkin 和 Varelli 拢继续留任，劝勉因必须要好好啊管教。以免讲伫安歇日伫咧春社呢，或者是伫咧地上咧做工来即个忽略敬拜上帝日子就是劝勉因爱好好注意啦礼拜啉淡袂记做礼拜听讲即种情形相当的严重并且听讲因就是拢无好好做礼拜劝勉因爱困以接受，这是磨刀。我提起物件来啉。啉一下凉的啦，因为我这读这个电话语读到爱困，真正是爱困。好，来继续。磨刀读煞吼，过来什么所在？多罗国。多罗国呢？我想无这多罗国是倒位啊？什么所在？来出席的有，等下我来查一下。多罗国，到底是什么所在？多罗国社是即嘛台湾并无原住民族的洪雅族社址是即嘛台南市是读做东山啊，东山应该是东山啦东山区东正里、东山里、东中里一带迄到位啊。好啦，我来看觅是伫倒位。东山丫头大家知啦就是即到位啊
台南东山。我若读毋对，再甲我讲啦吼。因为我毋知在地人到底安怎读吼。迄地名，这个国道3号伫遮有一个服务区，东山服务区吼。其实较早我伫咧台南县遮咧做事的时阵，我嘛定定，我迄当阵啊有时我会来遮啦吼，但是无啥印象啦吼，因为我敢若记我有去买一个东山鸭头食吼，真正就好食哦，真正就好食。路边摊也凊彩买呢。是伫东山，因为较老咧的即个位，但是伫倒位啊，我嘛无介清楚是遐啥，可能是东山，即嘛叫区啦，应该是迄当阵叫做乡还是镇，我煞袂记啊。但是我来无看到东山里呢，东正里啊，即个东中里吼。台南东山区东山里，你若以即嘛国道3号吼来分挂拄，甲东山拄分做较有开发的较边地即边，甲迄个高速公路的要安怎讲，东边就是山吼，另外西边个就是较边地。我即摆看东山里是伫咧边地即边啦吼，所以即个道路局是伫咧即嘛咧东山迄个较边地即边吼，就是即嘛较闹热的即边啦，较侪人住即只，有田的即边吼。道路局吼，其辖地范围伫即嘛东山区甲白河区一带吼。白河区，听我怎看地图吼，东山白河伫倒位啊？白河搁较东边啊咧，所以伊讲。所以我拄则讲，敢若即个边地较闹热即边是毋对啦吼，因为伊变成讲是对即边一直到白河吼，即片吼拢是白河伫咧高速公路的即个瓦山即边吼，东边吼，应该是讲东山区的北边啦吼，白河。即种庄脚所在啦吼。道路局来继续认捌一下即个所在吼。我即摆咧读的是遗迹必考道路局写的即条吼。伊讲1636年正月24号，荷兰东印度公司有2名代表来拜访，受到热烈的欢迎。咱已经读过吼，1636年哦。无，对，咱读过54年嘛，所以但是咱无印象啦吼。大清康熙的时阵，该社地渐渐拨予汉人开垦。伫咧康熙24年，该社驻有破兵3名吼。康熙台湾余都吼，台湾余都啦吼，台湾余图吼，台湾余都伫咧1699年到1704年中间吼所为的吼，即个。康熙台湾余都顶头已经改称做道路局庄吼。后来因为受到汉人势力的影响，部分的族人就是迁徙去关仔岭、白水溪迄到位啊。好，道路局社吼，大家认捌一下吼。你若是住咧即个位啊，小知影者吼。这恁的历史啦吼。
较早我伫遮食头路，伫遮做工的时阵，我毋知吼。即后尾去着较有感觉吼。东山这只，好，咱来继续看啦吼。第四点再继续看者时间15分。对道路国内出色的有即个 Tava 吼 ，Tava 甲Varau 甲 Vala 吼。讲 Tava 甲 Varau 任命做长老，但是甲即个 Veron 讲 ，Veron 就是 Vala 啦吼。甲 Vala 讲，我 Veron Vala 吼，我那个好啦，这名拢咧差不多，我实在是哦，我读各位可能拢听无吼。长老是 Tava 甲 Vala 吼，另外一个叫做 Veron Vala 吼。甲即个 Veron Vala 讲，因为该写较细吼，后一年度只敢若需要这两个人摕悬汤吼，伊即道是一对处吼，就是即道甲死掉了吼。希望对处伊毋通生气吼，赠送因每一个人一道空安布，用来表彰因热心服务，并且答应所有的村民吼，有同处理由者将会共款获取私营。就是答应村民啦吼，恁若有共款有理由，看会出讲恁是真热心服务的，原来会送恁空安布对啦吼。过来是低罗山、侏罗山吼，低罗山长老叫做歪道甲达劳萨加加来出席吼，达劳达瓦拉克过身咯吼。塔达马尼代替伊来出席吼。顶头写做 Vital 的即个人吼，和达劳萨加勒吼，互因继续留任，也选任塔达马尼接替即个达劳达瓦拉克的位。此外，也交一支公司的悬汤，互瓦加拉加人，劝勉因拢爱认真关照。以免发生骚扰其他人的代志吼。再来是叫做塔加波人即个社吼，小塔加波人伊有大甲细吼。即个小塔加波人即个社是拉马拉来出席，伊是拉比古达的后生，因为因老爸破病，所以替因老爸送悬汤来。因为因老爸年老又搁破病，所以就将悬汤交互伊，劝勉伊爱遵循因老爸骹步，继续认真执行伊的任务。对大塔加波人又搁称作马加拉朗，拉卡拉布代替破病的拉波加早着悬汤来出席，同款老达斯也代替拉布来出席，但是无人代替破病的拉古马来出席，因为伊毋肯将悬汤交予任何人。拉巴瑞昂是亲自来遮出席，即寡人虽然破病，也是拢互因继续留任。对，应该是敖汪吧，敖汪哈。敖汪 ，Outswang 吼，敖汪，又搁称作巴加人吼，是拉马罗亲自来出席吼，因为证实伊表现真好，所以搁再互伊留任。即我台湾原住民名是毋是超工的？拢好甲遮成我拢读个拢感觉就分袂出来吼。迪波拉呢，又搁称作利波拉 Warren 吼，有两个人来亲自来出席，就是 Voero 甲 Oeron 吼，两人拢亲自来出席，因为因表现良好，所以拢互因留任。对阿帕索王叫做阿巴全吼，
汉字有写阿巴泉啦，阿巴索王是拼音字吼。对这个阿巴索王是 Moro Lavale 来出现，伊是 Lamale Lavale 的后生哦。我记得最近看一出日本戏吼，一个人讲因某嫁互伊敢若是生做阿萨达的款吼，阿萨达早田的款吼。讲因某本来因某的名叫做阿萨克吼，来讲因为嫁互伊改姓叫做阿萨达，所以伊的名听起来那敢若是，讲一个譬如我袂记的意思就是那敢若咧讲生笑，那讲日客仔话就对啦，那敢若讲日客仔，伊名都变成那敢若日客仔，叫做阿萨达阿萨克吼。所以即满念一寡，有够成的即寡名，我那咧念日客仔话吼，讲个阿巴泉叫做 Moro Lavale 吼，伊是 Lamare Lavale 的后生吼，因为因老爸年老哦。退衰吼，这个身体衰微啦吼，所以代替因老爸早就悬汤来。不过呢，伊还是命令因老爸继续来留任，但是补充说明讲，若是因老爸过身，就由伊即个后生来接任。如果因老爸活着，那有可能后一次的地方会议必须要亲自来出席。伫基拉干就是基灵干吼，有写汉字。伫拼音基拉干吼，基灵干和基灵干是读做华语读做奇冷暗吼，迄个暗是暗，迄个海岸迄个岸吼。奇冷是奇怪，奇怪吼。冷冽迄个冷吼，基灵干吼，和达沃恩王。即两社的人拢来自即个巴桑软，无头前即个社是自达瓦约3点钟的所在，后面即个是伫帕甘达附近，有两个人第一次来出席，就是塔波恩暖社，就是顶头写做塔波恩暖。对于这个塔瓦朗社来是叫做拉巴沃朗哈，来出席哈。对这个基灵干社是拉马勒瑞瓦来出席哈。此外，对这个塔米基朗社有卡索朗、沃旺和沃罗宁来出席，但是拉巴索朗因为破病。来缺席，由伊的兄弟退役前来出席，即寡人全部被派做长老。23分，来继续吼。对甘那布是汉字啦吼，拼音是叫做甘那布吼。王介破病，由伊的同伴拉邦来代替出席。所以，就命令将悬汤交予王介，并且说明讲，若是王介过身，就由伊来接任，由即个拉邦。伫塔拉王即个社分做两个部分，称作王哥王格和塔罗沃。长老是拉萨邦加勒和劳拉乌特。这两人现在拢来出席，因为正是因表现良好，所以拢该留任。伫内网，拉瓦勒亲自来出席，由拉旺因为破病，由里奥来代替伊来出席。这两人拢继续留任，并且甲里奥顶头写做里奥，即只是里奥吼。讲如果拉旺过身，就由伊来接替伊的位。对立新案是塔沃拉亲自来出席，由塔沃，而即个塔沃因为破病虚弱，由伊的后生奥林加来代替出席。
Tavorak 搁再互伊继续留任，伊就亲自来出席即个继续留任。共款也命令即个奥林加早着灌汤转去交互伊老爸，并且命令伊讲，若是因老爸过身，就由伊来继任因老爸的位。对 Maritz 是阿泰来出席，搁再互伊继续留任，并且因为伊对邀请山区的人来参加地方的会议有良好的表现，所以就赠送伊一领日本的棉外套吼，棉的即个袖啊吼。伫埃森戈拉有一个长老叫做奥林加过身，另外一个长老名叫做嘛是叫做奥林加吼。伫个半途破病，所以无来。伫巴克劳港是巴林戈，也因为健康欠佳来缺席。虽然这两人拢破病，所以即次拢还阁继续互因留任。对卡林加，塔诺因为破病缺席，不过也互伊继续留任。对纽维阿萨尔，长老的名是拉巴勒、拉索旺和拉宾，无一个来出席。对邦巴人、Top 甲塔姆两人拢亲自来出席，因为因的良好服务，拢互因继续留任，并且赠送 Top 一领衫、一套衫甲应该是对，一套衫甲一领汗衫吼。汗衫台语要安怎讲呢？我真正毋知呢。汗衫台语要安怎讲？我先查看台语大书店有即个汉字词，看觅。无吼，我来看册台语有无？册台语有吼 ，Marino 直接写内衫。这是用对应中文来找的啦，吼，就是讲你中文内底汗衫，伫台语安怎讲？台语就叫做内衫，吼，内架，吼，内架就吊架，吼。另外，台华线顶书店，即台华线顶书店我一直无理解，这是到底是倒来吼？又是啥物混衫，吼，奶令具，吼，奶令具是伫句来哦。西啊衫吼，西衫吼，西就是纱布迄个纱吼，西啊衫吼，西衫。Spring 是英语转过来哦，但是想袂出这是啥 Spring 哦 ，OK。好，好，咱转来日志遮吼，一个邦加人吼。即个Top甲塔姆两人亲自来吼，因为即个服务良好吼，送Top一恤衫甲一领内衫，嘛赠送即个塔姆一袋空干布，因为因去含伫个南方的阿里塔旺社人，又搁称做提罗迪干社人和解，并且带领因来求和，就是由塔格里和伊定来求和，算正对荷兰人有贡献吼。剩一分钟来甲塔里布读互煞吼。塔里布是塔加巴拉贝雷罗和塔加拉两人拢来出席，也拢互因继续留任，因为因表现良好。也听讲即个托阿巴迪安。伊对迪罗山去带遐，因此也命令交互伊一支灌汤，并且劝勉因拢爱忠实困伊接受。好，塔里姆读煞啦吼，30分啦吼。过来是图库，这是
明仔载再搁继续读啊吼，因为搁后壁搁落长咧吼。电话机就是安尼，读过几啊遍啊，拢知影吼。好，我看嘛，哎哟，一堆搁有笔记搁袂少呢，来看嘛。窗外有啥拄则迄是我拄则一开始放的迄个歌啦吼。东山鸭头由来，上早会当追溯到台湾台南东山区，最初是一个叫做名叫做林氏的白胡人，以烟枪的即个饲料吼做灵感，调制出鸭头、鸭红棍甲即个鸭骹等等卤味的配方，并且以煎的方式吼来增加即个风味，方便会当炸哈，会当炸出门，会当保存。伊的朋友姓拿的吼，拿是学习了即套做法，并且伫东山区开设拿记东山鸭头吼，将即项即个小吃啦吼，小吃大概是要安怎讲？推广甲推广吼出来，并且最后呢，以东山鸭头即个名来即个全台湾出名吼，出名伫全台湾。1950年代，白河东山一带因为石好、贵德、灵隐馆等等的山产的市场的需求，各地贸易行商往来，设有仙境、天岳、上湖、孔雀等等的四大酒家。而有即个骑孔雀到天境、坐上湖、啉到天乐吼的即个俗言。可见当时的繁荣景象。关仔岭伫白河，我即阵转去，我有去关仔岭泡洗温泉。因为我伫咧台南高雄耍煞了后，我最后一工我问讲问查某囝啦，你有啥物所在？你有想要去？伊讲想要去洗风水安尼。我讲哇，这个热天热到要死，我你等热到要死，逐工给我拍你拍啊！我好来，你若想要去，我带你来，我就带去关仔岭吼。关仔岭这算我第二道去吼，第一道去敢若我已经无啥会记我到底是去啥物所在，即阵去吼，就是因为迄是迄个人叫做泥泉啦吼，就是土白哥啊啦。实际上无啥会高的土白哥啦，就是伊个水较。算真暗啦，免讲，就是水较侪啦，土白哥也无讲介侪啦吼。好，你若有经过会当去吼。好，安尼我要来关房咯吼，感谢各位。感谢阿关，多谢大家。